好皮呀、啊！你也爬到猫窝里来了。那两只猫，哎，他给抢了你们的地方，是不是？嗯。爬的可真稳，哎呀，爬的可真稳。喜欢猫窝呀，陶飞。嗯，猫窝好爬吗？摸摸。嗯，好贵。头皮，你别抓了，那是猫窝，一会儿都被你给抓烂了。简直把猫窝都霸占了，那猫看了都不敢上来。哎呦，你还在里面拉屎了，头皮。真的是一家之主，猫都不敢惹你。给 Sparkle 都看傻了，是不是 Sparkle？嗯，你都不知道 Toby 要干啥吗？真的是服了，逃避啊！Please，求求了，别再鼓捣这只猫窝了，好不好？猫窝都被你给扒拉烂了。鸠占鹊巢，你就是鸠占鹊巢的典型。这个胖兔子啊，天！这是在干啥呢呀？把这窝给整整平，是不是？哎呀，Sparkle，别葫芦！你的窝现在已经被 Toffee 给占了。不要弄了，陶皮，一会儿我要阻止你了，不能这么欺负猫，知不知道？粗腿，哎呀，那胖屁股，Toffee，我要阻止你了，Toffee。不行，快大屁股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这不是你的窝，走了，这不是你的窝，快，就楼下楼。陶飞，快下楼了，下楼快点，不要上二楼了，二楼不是你的地方，快。
快点，这大屁股下楼。真能吃，刚换好就开始吃，哎，嘿，太好摸了这屁股。抢镜成功。曹飞的屁股第一大，大圆屁股。哎，猫都来了。这一个，你们仨这是干什么？围观曹飞吃饭，你们俩。这兔子真的跟猫差不多大，挺好，你也多吃点了啊。哎哎，好好好好，摸，好好好，别去人家掏肥的窝里了，人家掏肥的窝是我刚新给他换的，干嘛呢你？对，找打，没事，掏肥吓到你了吧？嗯，你多吃哦，不要害怕，没事，啊、哦，没事，摸，不要害怕，我刚把那个入侵者给打跑了啊。好了，你继续吃吧，这大圆屁股，哎。